欢迎收看今天这一期的超过瘾，我们一起聊电影。好吧，今天就来谈一谈这个《复仇者联盟：无限之战》。在我们这个话题开始之前，我要先再次提醒大家，我们今天是有严重爆雷的。如果大家还没有看这部电影，然后不想要被爆雷的话，拜托拜托，你们就先离开一下吧。所以大家准备好了没有？首先呢，就来爆第一个最大的雷，给大家看一张图。看到没有？这个是非常惨烈，相信有在看的人应该都知道，这一集死的人领便当，暂时领便当的人特别的多。我没有注意去算，但是应该整部片里面出现的超级英雄，几乎有一半都消失。这一次完全就是他要给你知道，就是今天这个主题很严肃。其实漫威这次呢，真的跟过往很不同。可能你会讲之前漫威也有尝试过这样的片种，比如说酷寒战士、英雄内战这种比较严肃一点，可是这一次的不只是严肃，这一次的几乎可以到非常绝望。而且漫威很大胆，怎么大胆法呢？我可以给你保证呢，如果你是一个完全，我也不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没有这样的人啊，完全不知道 Marvel Studio 一部漫威电影都没有看过，你肯定不会喜欢这一部电影，因为它就是没头没尾。前面突然就在一个不知道哪里的银河出现了几个人，杀掉一堆了，有一堆逃掉。如果你真的啦，真的是不懂这些角色的话，肯定啊，你会觉得这个开头是神经病。所以他在前面那个漫威的 logo 出完之后，就进到那个索尔跟洛基的那个画面了，被萨诺斯的军团就是攻击，地上死了好多人哦。所以在那边就看到很压力了，就觉得哇，好像很严重的事情要发生。所以我有点被他的这个速度有点吓到，就是一开始应该没有到十分钟了，就发掉一个面包。所以我看到网络就有很多人在讲，洛基这一次的这次的戏份没有很多，然后又这么突然就拿了便当。可是我觉得罗素兄弟他处理得很好，我觉得这个安排很棒。因为 Loki 呢，他这个角色呢，其实他已经被塑造完整了，他几乎比索尔还塑造得更完整。他就是一个很丰富的反派，甚至不能说反派，他就是一个很丰富的角色，亦正亦邪。有时候他良心发现的时候，他就会帮忙；他如果有私心的时候，他就会耍狠的耍坏。可是你这样的剧情到雷神上，他已经有太多次这样的剧情了，所以变成你其实都猜得到他的戏份应该就要到头了，只是没有想到那么快。可是罗素兄弟安排得很好，那一段就是他谢幕最好的一个时段，刚刚好，不多也不少。有些人讲哇很快，一下下就没了，可是我觉得真的很棒。然后这一段完了过后，就开始很紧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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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切换，因为有很多组。这次的英雄太多了，你看死就死了十几个，接近二十个人，你可以想象多么恐怖。你导演要怎么去编排这些戏份，是很讲究的。我觉得现在真的没有哎，没有一部戏可以这样子玩，因为你要知道哦，来参演的这些角色，他们多数在自己的个人电影里面都是主角，你很难忽视他们，你很难让他们看起来不像打酱油，因为他们戏份真的不可能多。然后就开始进入到奇异博士啊、浩克啊、钢铁侠、蜘蛛人这一 group 人，然后这一 group 人也是很快的，那个节奏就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一下下就上太空了，然后处理很快。我记得这一次的小罗伯特道尼呢，拿的薪水是远远超出他应该要演的戏份，因为他拿的钱这么多，你才给他这样。我觉得漫威也是真的可以啊，他的戏份真的不多哎，我就觉得哇，以前因为你以前看这个复仇者联盟一跟二的话，你会很明显感觉到 Robert Downey Jr. 他的戏份会特别多，因为他拿的薪水多啊。可是这一次真的没有办法给他多，因为人太多。
然后大家在这些有限的时间里面发挥的特别的好，我觉得真的特别的好。然后一些新装备啊，最主要钢铁人这一边的最让我觉得最奇怪就是他变身。其实镜头靠近的话，如果是 focus 一些肢体部位的话，其实他变身的时候很酷，可是当他拉成远镜头，你就觉得好假，因为他可能没有办法做的那么细，所以这有点可惜，可是很酷。你要知道钢铁人这些技术可能你觉得太夸张，可是你要知道他是从钢铁人一那个模样慢慢演变到现在这样子。所以如果漫威迷，或者是你从2008年就看漫威电影到现在的话，你会自然接受的，因为这就是科技演变嘛，进步嘛，对不对？再来呢，就是我觉得每一个角色他们的一些对手戏、一些配合都很有讲究。我觉得很感动的是，其实漫威的这些制作团队他们是真正很爱漫威漫画，所以他们在不管是写剧本、在导戏、在安排这个电影方面，就算要改人物设定，你都会发现他们很用心，然后他们很了解自己角色，所以他知道什么拿掉了会让这个角色更好，然后你也能接受，有什么东西是一定要保留让你更喜欢这个角色，他有这个能力、有这个信心去编排这些东西。等你会看到，当他安排星爵、奇异博士跟钢铁人凑一组的时候，你会觉得哇，那个火花超棒的。然后你要知道这部电影它中间一段了换一幕，一段了换一幕，它的节奏非常的快，所以你如果没有办法catch 到大家在每一的注意力的话，你基本上会很乱。我印象很深刻就是有一段幻视跟绯红女巫了。其实幻视跟绯红女巫你会觉得有一点尴尬的是，他们其实在这之前戏份就不是很多，所以也很难有机会发展一些感情的那个桥段让我们去投入进去，就觉得他们是相爱的。当然一方面如果是漫画的这个忠实读者的话，你基本上你看到他们站在一起就自动会有那种他们就是一对。当然在自己感情提升的时候，你至少不会那么的拖，但是他没有在那边拖太久，然后就马上接住黑暗比邻星他们一起来，就是坏人的团队来攻击他们。我觉得那一段最精彩的地方就是那个美国队长在黑暗处现身的那一段，因为他加下去的那音乐就是复仇者联盟这一集的背景音乐，真的超帅，会让人家觉得哇很热血沸腾。因为罗素兄弟真的把美国队长这个角色处理得很好，因为其实你要知道在美国，美国队长其实是一个非常老土的角色，就很闷的，可是他就是一个正义的化身。当罗素兄弟接到指导漫威的电影的时候，第一部就是那个寒冬战士嘛，紧接着第二部就是那个内战，所以他们对美国队长这个角色已经是非常拿手了。然后过后他们就去到那个瓦干达那边，我就觉得瓦干达就是很刻意了，那边安排的确实有点刻意，就是我们需要一个战场OK 啦，估的也对啦，因为真的高科技都在那边，然后也只有瓦干达可以帮到他们。地查这边他就变得很工具，很不重要，只是一个借出一个场地，这样把人借出来这样。我看超立方的影片就讲可能在拍无限之战的时候，他们从头到尾没有想到黑豹后来可以卖得那么好，所以他们一开始就没有给黑豹很多，就是在无限之战很多戏份。因为黑豹上映其实就是无限之战拍完再做后期制作，甚至后期都做完了，就变成他们也是很惊讶，就为什么黑豹可以 keep 到这么高的票房。可是那个时候已经没有办法改变什么了。他有一组就是这个雷神这边的故事，就是去制作他的新的 Stormbreaker 斧头。有很多网友讲这一段可能可以删到完，不是很重要，可是我觉得我喜欢这一段，因为可能索尔真的很可怜啊，经历有那么多，然后你还要砍他的戏份也是有点太，当我们可以看到他一步一步去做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啊。不像上一次那个奥创这样，他这样飞去一个洞里面然后蒸一下水又飞回来，这样我就觉得他可以分到多一些戏份，因为我想看，因为他确实是 Loki 之后另外一个很丰富的角色。
他在旅途中他就有跟那个火箭浣熊对话，然后他那一幕真的是你会觉得这个男人他就是遇到了很多苦难，但是他忍下来了，他还是要用笑声或者是微笑这样带过去，就要表现他可以承受得住这样。然后你看他一直在那边盯住，然后好像有流眼泪，我就觉得哇，那一段真的很让人家有那种感受。然后回到那个泰坦星这边是我觉得其实更像是整部电影主要的一个剧情线，很多事情都在那边发生，比如说被人家骂到乱了心绝，就是那个老鼠屎，还有就是托尼·斯塔克跟奇异博士他们的这个配合。然后我觉得有阴谋，我觉得他们已经在跟萨诺斯对战的时候已经启动了这个他们的计划，只是这个计划里面包括要死那么多人先，所以很有趣，我们接下来可以看一下到底会是怎样。所以这一部戏它有很多地方都是让人家感动，比如说好像刚才我讲所有的戏路啊， Loki 啊，甚至绯红女巫跟幻视在最后的时候，他求绯红女巫把那个心灵宝石拿下来毁掉的时候，那一段也是非常的揪心。有一段萨诺斯反手刺向那个钢铁人的时候，哇，我跟你说全场吓到，没有骗你，当那一幕出现的时候，我跟你讲，整个电影院是全部人都是刀头有血，我真的以为难道他敢要让东尼斯塔克在这里下车，结果还好没有。然后那一边真的是让我觉得哇，好担心。然后后面格莫拉那边也是蛮感动的，因为我们之前有看过星际异攻队的话，你就知道萨诺斯其实很疼他这个女儿，可是只是字面上讲的，你不知道他到底是多么疼，他只是可能讲哦 my favorite daughter， 可是 favorite daughter 不代表最疼他，只是因为我最欣赏我这个女儿这样。可是到了无限之战就不一样，他就深入刻画。然后后面这个宝石的设定虽然我觉得有点草率，但是这个以这个方式是可以理解的，因为要用一个人的灵魂来换那个灵魂宝石。那边最让我惊奇的就是红骷髅出场，有吓到，只是戏份很少很短，然后你也不知道为了什么让他出来，也许之后会有他更多的戏份啊，就可能别的电影还会有他出场的机会。所以他们现在其实漫威也很特别，就是在这边你如果看到一些角色他登场哦，基本上都是在为下一次做准备，所以当红骷髅又再次登场的时候，我就觉得哦，可能他们有想要重新再让这个角色回到漫威的故事主线里面。最后萨诺斯还是拿到了他所有要拿的无限宝石，这个也是让我非常惊讶的，因为我一直认为可能故事不会安排让他拿完，因为拿完真的无霸了，真的是无敌了，怎么玩？可是还是让他拿了。他竟然在整部戏的最后一个画面，我们不要算片尾片段，最后一个正片最后一个画面留给了萨诺斯。萨诺斯回到了应该是泰坦星，然后就很悠闲的坐下来，啊，他有口气讲，坏人赢了，然后故事结束。我跟你说，我跟我孩子从电影院走出来，我们是对人生是茫然的，就觉得啊，这样惨，一点希望的火苗都不给我们。当然后来就有看到有很多对剧情的猜测，我觉得漫威在讲故事方面毋庸置疑是一流的，所以我觉得第三集无限之战都让我们这样出乎预料，我觉得第四集不用猜了，更加难预料。而且我听说是有这个时间旅行，所以非常的期待。然后这一部片完了过后，接下来紧接着的就是《蚁人与黄蜂女》，然后还要再等明年2019年年头就有这个《惊奇队长》，才会到收尾的作品，就是《复仇者联盟4》，现在名字都还没有。然后今天大致上就是这样子，然后大家对这一部电影觉得如何？大家喜欢吗？如果喜欢的话呢，一定要再去看二刷三刷，我已经二刷了，应该接下来会三刷。大家觉得我讲的
有没有道理呢？然后大家有什么意见，也你觉得哪一个桥段更加印象深刻，我们就讲到的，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然后我们一起来讨论。我真的超爱漫威的电影，所以漫威迷，来来来，大家一起来讨论剧情。爆雷应该是 OK 了啦，都已经一个礼拜了，都已经七亿了，基本上我们一人再多刷一次，漫威已经赚到不要不要了。然后没有看的人，拜托拜托，快点去看，然后不要再要求我们这些看了的人不要剧透了。因为哦，好看的东西你没有办法跟一样喜欢的人分享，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今天节目就到这里，再见，拜拜。